但度无所苦，我自迎接汝。你若不在了，千山暮雪，我孤意之影向谁去啊？天涯浪客，为君与我足矣。兄台着步伐，翩翩若仙，小可一见难忘，这才特地前来，想再见识一番。温苍苍，温客行。兄台原来叫周旭，哪个旭啊？柳絮的絮。好名字，周而不比，身若飞絮。周兄，周兄，真是人生何处不相逢啊！哎呦，这不是周兄吗？哎，周兄，咱们这缘分委实深啊，莫非是三生石上旧经魂？是阴魂不散吧？我这些年看人从未看错过，你这身骨相如此清俊，必非凡品，我看人可准着呢。春风吹，我敢肯定，扒下你最外头这层皮囊，里面一定藏着个好大好大的惊喜。那是不是我们的光相见恨晚，心未完，不再辜负四季花。将古道西风瘦马，欢笑桥流水人家。果然是人如其名，端的是腰似刃，身如飞絮。哎，阿旭，哎，阿旭，你去哪儿啊？阿旭，你别走那么快嘛，等等我。阿旭，白天不谈人，夜里不说鬼。哦，我知道，你是童男子，不怕鬼，是不是？长得又美，武功又高，见识还广，江湖中庸才如过江之鲫。你这么出挑的名字，我怎么从未听过周旭这个名字？你一见淡不尽，你到底是谁？阿旭，你到底是在躲谁？我最想躲的人就是你。我你是躲不掉的，范大人，那就请你别跟着我了，别让我这个杀人狂玷污你。再不辜负四季花，只要你不遮起你这张俊脸，就污不了。温客行，哎，在呢？你叫我名字叫得这么好听啊？温客行，哎，在呢？阿旭让我看着他，我看得好好的，虽然没你那么好看，但总算有伤心。阿旭，你怎么不理我？阿旭，你好狠心，难不成将我一个人扔在荒郊野外？你身边还缺人伺候呢，哪儿还有人管我呀？我们阿旭平时这么爱欺负，没想到对上外人，还是分得清亲疏两界。君子死知己，我为你冒这个险又如何？下油锅不也有我？咱们俩也成一根油条，岂不也是香喷喷、美滋滋的？若能跟你死在一起，也算是个不错的下场。呸！谁要和你死在一起？阿旭，下来就下来，也犯不着打我呀！你说话还敢不听吗？你可别输不起，输不起，我把这条命赔给你，大不了我以后也供你驱策。可好？好啊。高山流水，知音难觅，山河不足重，重